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优米软件官方频道，我是客服阿菲娜。今天我们的视频继续来讲一下 TG 营销助理。我们先登录一下软件，还没有激活码的小伙伴可以联系我视频上方的 TG 号获取一下激活码。来看到这个采集成员。之前有视频介绍了采集群成员的操作有不懂的小伙伴可以看一下我往期的视频。今天来看到这个采集隐藏成员，这个操作上是跟群成员这个是有点区别的。我们来看到，甚至一个群，它是所有用户都能看到的，这一种就是公开的群成员，我们就用这个采集群成员功能。但是有一些群，譬如说这一个群，我们来看到只能看到一些管理员或者群主的，我们就需要用这个隐藏成员的这个功能。这个功能的话，我们是根据发送的消息，譬如说这个人发了一条消息，我们就可以采集他的这个用户名还有他的信息下来。如果是这个禁言的群，它是没有办法采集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普通的这种就是有发言的这个隐藏成员，来看到，首先也是先选择你要采集的这个账号，随便选一个就好，因为一般采集是不怎么费号的。然后把这个群链接配置上去，我们多采一个群吧，这一个是可以的，我们也把它复制下来这个群链接，然后保存。然后一个号采集群的数量，我刚刚选了2个号2个群，就是一个号采集一个群就好了。如果你是多个群的话，你可以设置一个号采集10个或者5个都可以。然后采集时间就是几天内发言的时间。然后上面有一个采集消息限制条数，譬如说我这里写了1万条，就是20天内发送1万条的这个消息，超过1万条的就不会采集了。然后这一个是可以不填，就是你不填的话就按你这个天数去采集就好了。然后如果填了就按你这个条数，消息条数。然后上面是选择采集用户或者所有人即采集用户名，就是有用户名才采下来。然后这个线程数，然后间隔时间设一下，然后就开始任务。这个采集的话，它是根据这个消息的条数来决定这个采集时间长短的，就是如果你这个群发的消息越多，这个采集的时间就会要比较长一点，我们就耐心的等待它一下就好了。然后我们也可以来到这个历史任务这里来看这一个采集的结果，就是这一个进行中的，就是我刚刚开始的任务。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之前采集的这些任务，看到这里会有明细采集哪个号采集群链接，然后用户 ID， 这里用户身份就是管理员了，我们就不要把它复制下来就好了。其他的用户名我们都可以拉到自己的群或者发消息都是没问题的。然后这个手机号的话，如果用户他是隐藏了手机号的话我们也是采集不下来的。然后这些是否会员号、最后在线时间都会有明细在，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导出全部数据。我们导出之后也可以这样看一下，这里 ID 还有用户名，我们就可以筛选一下，然后把这个管理员的我不要，然后我们就可以复制这些有用户名的，空白的也不要，然后这些就可以复制到你私发或者拉人都是直接复制过去就好了。这一个它已经是采集完成了，我们来看到这个历史任务这里状态已经是已完成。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详情，这里就是像我刚刚说的这个导出数据可以看到。好的，我今天这个采集隐藏成员的演示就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的观看，拜拜。